如何证明你成功开路虎？对。那如何证明你是人中龙凤呢，兄弟们？那当然是开丰田的埃尔法拉，100万级的豪车啊，在商务界算是扛把子选手了。但是现在啊，变速箱扛不住了，行驶起来呢有异响。哎呀妈！好了，今天啊，我要体验一下当老板的待遇。今天你来开吧。我是万万不得气质像老板呀，那我这个气质像啥呀？像司机呀。怪不得你找不着对象。这段我掐了啊，别播。他这个车啊是15年的车，跑的公里数啊，我跟你说你都不信，他足足跑了40多万公里。来看一下，40万咋了？他这个变速箱啊，装在凯美瑞上，装在阿尔卑斯上啊，个保个的，20万公里左右就坏。他这个跑40万啊，已经极限了。看见了吗？这胶是粉色的，原厂胶，而且这螺丝啊都没拧过。但是油嘴壳里面啊，都拉丝儿了，啥玩意儿碎了。看这油啊，比我家4轮子放出来那个机油都黑。它这个变速箱低速异响这个问题啊，到一定公里数之后都会出现，前期是异响，然后继续对付开啊，会出现没倒档的情况。一般这个问题呢，都是这个鞋型架磨损了导致的。前期呢，是它这个鞋型架的轴承底部磨它这个铝的底座，给它磨出了一道深沟啊。来对比看一下，这个位置明显的已经出槽了。继续对付开啊，会把这个铝的鞋型架底座给磨断。它这里是一个重要的受力点，然后这一圈会断开，断了之后啊，就会没有倒档。然后它这个轴承呢，弹珠也会飞溅出来，搅到这些行星齿轮里面，导致这个变速箱报废。你们觉得这个设计师设计一个全铝的行星架，它是设计缺陷呢，还是丰田的计划性报废呢？